我们结婚也有一段时间了，现在他好像是哪里都对我不满意，总是不停地在挑我的麻烦。我不知道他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，毕竟我天天外面上班也很累，我需要他的理解。根本不是他说的那样好吧，他现在对我跟孩子也不搭理，心里根本就没有我们，回家呢也不愿意和我们多说说话，而且我说什么他都当没听进去。我确实对他意见还挺大的，但我就觉得都是他的错，我们总是这样下去肯定是不行的。掌声有请这一队，有请男嘉宾周先生，33岁，来自湖南主管；女嘉宾何女士，30岁，来自湖南无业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，大学同学是吗？同校不同班。你说结婚很快就怀孕了是吧？啊，是的。之后你就不工作了是吧？嗯，对。今年宝宝几岁了？3岁半了。男宝女宝？男孩子。从妈妈开始怀孕怀宝宝，两个人的情感就开始不太好了，是不是？是的。好，谁先说？他没事就总是围着我吵嘛，他的世界里可能就只有他的孩子和我了。啊，然后我工作又忙，然后他就总是抱怨嘛。你觉得都是我的问题是吧？我一个人在家带孩子又辛苦，你又不理解我，回来一句话也不愿意和我说，我就觉得你根本就不爱我们。其实不是这样的。因为怎么就不是这样了？确实我工作升职了以后嘛，越来越忙，早上7、8点钟出去，有时候晚上又到12、12点钟，到家之后就确实也很累，沙发上一躺，其实也是想陪他们，但是我怎么想的呢？到家先躺半个小时吧，我先休息半个小时，但是我一躺下去他就非得把我拉起来。所以在男生这儿还觉得自己委屈呢是吧？孩子父亲也很重要啊对吧，你一回来吃了饭然后就躺往沙发上面一躺，玩手机，全程就不管不顾我们两个。我重申一下，我并不是在玩手机，做销售嘛，有时候客户找你真的是不分时间的找你，没办法，有的时候回一下消息，回个电话。我觉得你宁愿出去玩也不愿意在家陪我们，因为有一个事情你知道吧，就是他说今天晚上可能要回来的晚一点，要应酬，我就说你12点钟就回来，他说尽量吧，但是呢当时他就玩到将近2、3点钟才回来的。没过几天我就从一个朋友那里听说，那天晚上是去酒吧泡吧去了，然后还吃夜宵，全程都是他买的单，那一晚上他就花了2、3千块钱。我觉得他就是宁愿出去陪同学玩，或者以各种借口说去陪客户吃饭，我觉得他就是不想回来陪我和儿子。其实并不是这样子的，他刚刚说请朋友出去泡吧，我其实心里并不是那么想去，没办法，我是坐二手车的，有两个同学他想换车，就有2台车会要卖给我，然后我还可以卖2台车出去，就会有4个单成交。当天晚上正好到了我店里聊起来，然后说好久没出去聚一下了，就出去玩一下。你就想出去玩吗？然后的话我老婆比较小气一点，她也可能担心。现在变成我的问题了，真的是搞笑。我就没跟他讲实话，我就说跟客户吃饭去了，但是后来他又被他知道了。所以我跟你说这事儿不用在这个问题上再去解释和争辩了嘛，咱们再说其他的问题。还有其他的问题吗？其他的问题的话还有一个问题，我觉得他不停地找我吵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他是想把家里的这个财政权掌握在他手上。哦，那你们家现在财是谁管？现在是我管。我一定要管，因为我没安全感呀。其实之前是这样子的，主持人，之前我们感情都是一直都挺好的。我虽然是拿一份死工资吧，但是我们两个人加起来也有10000多块钱一个月，然后的话就凭自己的努力买了房子，买了车子，搞了装修，结婚也都是自己操办的，基本上没找家里要什么东西，当时日子都过得还算滋润吧。后来怀小孩之后，他就有先兆流产，就不能去上班了，在家里好好休息嘛，然后他就加了宝妈群，每天就拿着手机在那群里面就跟别人聊天嘛。宝妈群还能干点什么呢？就是研究买这个买那个。怎么就不能干嘛了了？可以了解小孩子啊，就喜欢跟别人攀比买东西，小孩子都不知道是男孩子还是女孩子，就恨不得把男孩子女孩子东西都买齐了。婴儿车他一买就要买个3000多的婴儿车，当时来说的话他已经辞职在家里休息了，剩下我一个人，然后要还着房贷还车贷，生活还要开销，小孩子出生还要准备很多钱是吧。他买一个，那你赚了钱不就是给我们和儿子花的吗？我就真的觉得没什么很大的必要嘛。明白了，
男生是说他花钱大手大脚，你不放心他，所以钱是你管的，是这意思吧？是的，是的。啊，你直接说不就得了吗？不止一个婴儿车的问题啊，还那个一个那个，小婴儿床。因为我听朋友他们都说，说这种婴儿床确实没用，又花了一两千块钱把它买回来，一直到现在那个床放到那里，一直都还没有用过。那第一次当妈妈，那肯定很多东西也不怎么熟悉不？那觉得肯定都想把最好的，所有的都买齐嘛，对吧？没生孩子之前谁管钱？他管。那那个时候你怎么放心他管钱的呢？因为我们有房贷车贷，装修也是贷款，然后还还信用卡，就很多账单他记性又不是那么好，心比较大一点我就怕他弄不好嘛。还是你不信任我吗？其实也并不是没给他管过，我就给他管了一个月，管了一个月，结果那一个月你看他是什么情况了，车贷忘记还了，装修贷款忘记还了。那我不都说是个意外了吗？搞得我都逾期了，这个征信记录现在是很重要的嘛，搞得我都逾期了。因为我是第一次管钱，之前又没管过，知道吗？所以也不是很熟悉，就好像你去上班一样的，那老板还会给三个月试用期给你呢。现在是不是把钱给你管了，其他问题你都不管了？说嘛。有些要管的肯定还是要管不？我要买什么东西啊，他就总是在那里啰里吧嗦，钱买贵了怎么怎么样？所以你看，一个人在家里带娃是吧？然后呢，想买什么东西又买不了，老公这个人又天天见不着，要不然见点钱也行，啥都没有。你说谁愿意是不是？是啊，傻。你是说你傻呀？对啊，你要想嘛，工资卡什么都在他手上，发了工资都是他拿着嘛，你发了多少我也不知道。知道了知道了，孩子三岁半了是吧？对，应该可以上幼儿园了对吧？9月1号。这复出工作好了。他就是不想出去。因为我也有几年没上班了知道吗？可能也没底气吧。还有点害怕。对啊，重新面对。而且主要是我儿子，因为本身就是我一个人带的，他上幼儿园肯定我多多少少肯定还是会担心的，因为他毕竟上班很忙，他又没时间管孩子，那你说我去上班那谁来管孩子？他可能刚开始入园的时候他可能会不适应对吧？也会有生病，对对对，感冒这些情况你想到了吗？对，这些问题你解答一下。我就是觉得他还是应该就要去上班。不是，你解答一下他刚才那些问题，解决一下那些问题。就是上班之后谁送？我送吗？谁接？肯定是我送。谁送？我送吗？我接吗？我接吗 ？OK， 上班去吧。我觉得他就是不爱我了，就嫌我烦，恨不得马上我出去。你们俩现在的这个生活状态到了什么状态了？也是这么闹呢？还是？对啊，嘴巴都气上火了。闹到什么程度了？我也跟他离婚了。对啊，他就动不动就喜欢把离婚挂在嘴边啊。上次也是一个小事情，他跟小孩看上鞋要500多，我说你有什么必要吗？买双500多的鞋子？那你赚了钱干嘛？我也想存点钱，存点钱赚了吗？还不是来用的了。他就为了买双鞋子500块钱又跟我吵，好吵完了他又回娘家，还说我不去接他。我回去2个星期，他就2-3天打个电话，要不就发个信息，那你吃饭了吗？孩子还好吗？然后就没下文了。那你回家不就是不想看到我吗？问题是你点态度都没有啊，我没看到你的态度啊。他又怪我不去接他，我一个星期有时候 一天假都没有，有时候就休那么一天，他娘家也挺远的。来，接口。再问个问题啊，他问你一个问题，说你挣了那么多钱，你干嘛去了？我没干嘛，钱因为要还，要还装修贷。你每个月这个家里面硬支出是多少？你知道吗？知道。他不知道。知道。那你说个数是多少？你说。数啊。数。我说了他不知道。那我知道要还信用卡呀，还知道要。不是，我问你，你们家每个月一睁开眼睛数字我不知道。那你就是不知道吗？那是因为他没让我管钱呀。所以看见没有，这就是刚才其实一个问题咱们往这一摆就能看出很多问题来，你类推就行了。先生你也不要委屈啊，为什么给你举这个例子，包括幼儿园的问题也是这样的，很多夫妻在这个阶段都会有争吵，那大家要解决问题你不能光吵啊。问你每次跟他沟通，每次让他多陪一下我陪一下儿子他都不愿意，他要不就是做脸色啊，要不就睡觉，要不就玩手机。所以你现在最需要的是什么？比如说能还是不能？他不能。我现在事业是处在上升期嘛。好，你那就是不能嘛。第二，你想要你和孩子的陪伴，陪伴的标准是一周多长时间？我跟他说过，要不然他一周我说半个小时也可以啊。行，他都做不到。每天半个小时？对啊。问你每天陪半个小时能不能陪，能不能做到半个小时啊？可以。完了吗？接着问，如果每天陪半个小时由此带来了收入下降50%，你接受吗？他接受不了。让人回答。
你们夫妻俩真是一对儿，你看见没有？对啊。你能接受吗？在一起吗？你能接受吗？半个小时也不会降低50%吧？你这太夸张了。不夸张啊？夸张，真的不夸张。我给你举个例子啊。我跟你讲，他回来的时候，他根本就没忙自己的事情，看抖音呀，看今日头条啊，就搞这事情。那是偶尔一次被你看到了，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所以，让你解决呀。你看，我也不是你老公，我咋给你解决呢？来，接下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